拳来讲，调打我是在这里，这个拳头到你身上，这个拳头它有没有意念？只是放的，它只是放的，对，放的嘛，是不是？这样就有意，这样就有意念。听不懂？这样子我要用这个打你，我还是要用这个打你。听不懂？我还是要用这个打你。听不懂？也就是说，你要去感觉你自己的身体呀、啊，晓得吗？你一个长出来，我上次不是讲吗？五根手指头都有功能的，是不是？五只手指头都有功能嘛？所以你一个穿插长出来。你的意念在哪几根手指头啊？那你的手这个样子表示完全没有意念，听不懂？你能明白这个，你能搞清楚这个，你才可以意念走在前面。否则你意念走在前面，意念要带谁呢？意念要带谁？没有，听不懂？啊，